你或许没有听过，但是如果你在币圈的话，你一定看过它的图，它就是 Glassnodes。由于它大部分的指标都是需要付费的，所以一般人比较少用它。但如果你打算学习链上分析，然后让自己更理解市场的价格动态的话呢，那么在今天介绍过后，你可以考虑使用付费版本，然后使用它更强大的功能。那么我今天先介绍这个工具它的使用方法，最后呢会用一个免费的指标 SOPR 作为实际的案例，一步步教你如何解读它，让你对比特币的大趋势有更深刻的理解。那么看完这个影片呢，你将会学到第一个 Glassnode 是什么，第二个它主要的功能有什么，第三个我将用 SOPR 这个指标来学习使用 Glassnode 判别市场动态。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按赞、订阅并分享，这样子不仅能够第一时间看到我的新影片，而且还能够帮助这个影片推送给其他对加密货币链上分析有兴趣的朋友。你的每个互动呢，对加密社区的成长都有巨大的帮助。好，那我们就开始吧。我们都知道比特币的区块链就像是一个公开账本，它记录了从第一笔交易到现在所有记录。那么谁在什么时候转了多少钱，哪个地址有多少币，这些资讯其实都是公开的。那么这些数据就叫做链上数据。但是问题来了，这些数据实在太庞大、太原始了，就像是一片未知的陆地。那如果没有地图或指南针，我们很难辨别方向跟意义。而 Glassnodes 呢，就是这个地图。它帮我们把这些复杂的原始数据处理、整理，并且可视化，变成一张张我们可以轻松导航的地图。它提供了数百种指标，包括活跃地址啊，我们今天要讲的 SOPR 啊、AUPL、交易所余额等等等，就像是地图上标注的标记跟位置，然后让使用者可以理解这片数据大陆的地貌跟动态。通过 Glassnodes 我们可以观察到一些传统金融市场看不到的东西，比如说现在市场上有多少活跃的用户，长期持有者就是我们说的 hodler 的信心有多强，那矿工呢是在赚钱还是在亏钱，这些都能够为我们的投资决策提供非常有力的依据。所以简单来说， Glassnode 就是一个帮助我们从区块链数据中淘金的工具。那我们来进入 Glassnode 来看它的主要功能。好，我们到 glassnode.com 它的官网。那我们到了这边之后呢，直接启动它的程式。这个程式呢，就是我们即将要使用它的图表啊跟仪表板功能。那我们先注册一个免费账户，我们先从免费的开始。如果大家觉得这边很多数据你感兴趣，再去考虑付费。那它的费用其实不便宜，所以大家可以斟酌。好，当我们进入 Glassnode Studio 的主页，我们第一个会看到最醒目的就是这一块，这份报告 Week on Chain。那这份报告是 Glassnode 的招牌，它每一周会发布一次。它除了在这边发布细节之外，它也会在 Twitter 上面去提供概览。那这份报告呢，是由 Glassnode 的顶尖的分析团队写的它会针对过去一周最重要的链上数据变化，然后从宏观的角度分析市场的健康状况啊、投资人情绪以及潜在的趋势。那对于想要快速掌握市场动脉的人来讲的话，这份报告是每一周必读的。那第二个呢，在主页这一部分，我们会看到当前最热门的图表跟资产类别，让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概览、市场概览，然后它的基本面，还有盈亏状况、供应状况跟合约状况等等。比如说它的基本面，除了价格，它现在的盈亏比，在市场上获利的比率有多高，这里给你一个概念，我们现在是处于市场一个什么阶段。然后基本面这部分的话，就会提供一些链上的数据，比如说24小时的交易量，然后活跃的地址数跟非零的地址数等等，然后还有盈亏状况，每一个加密货币目前在链上的币的盈亏状况如何，它的 SOPR 数是多少，一会儿我会解释这个是什么，然后还有它的供给动态，然后它在交易所的净流入还是净流出状况。所以在这部分呢，就可以给大家一个很快速的导览，让你快速的知道现在市场是处于一个什么样的趋势或动态，这个是合约状况。 OK， 好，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点击导航顶部的这个 chart 图表，那这个是 Glassnode 的心脏地带，也是探索数据的起点。那这边通常是对已经稍微理解 Glassnode 数据编排的人来使用，因为它非常的大而全，你甚至可以在这边去撰写一些自己的图表。那么 Glassnode 它除了提供主流加密货币之外，它也有一些山寨币甚至迷因币当然它不像是CoinGlass 这么全，但是因为它的数据其实非常精细，而且它的数据是很准确的，所以它也没有办法提供所有1万多种加密货币代币的链上数据。但是
主流加密货币，尤其是比特币，它的数据是非常齐的。那在这边呢，我们除了可以看到活跃地指数啊，或者是交易所的资金流入流出状况，然后还可以观察到短期持有者跟长期持有者的行为分析，这些可以告诉你聪明钱的动态。然后还有矿工的情况、挖矿难易度，以及我们所谓的这个矿工成本，就是关机价在哪里，可以让你知道我们的比特币底价在哪里。这边其实有非常多的数据面，你可以选择任何一个你感兴趣的指标去看它的历史走势，然后你也可以制定时间范围，叠加不同的指标进行分析对比。就像我说的，这一部分的话，其实会比较适合已经对 Glassnode 数据点有一些基本认识的人。你来这边你会发现，哇，这简直就像是挖到宝藏一样，太多数据可以去做分析，而给你全面对于价格走势的一个很好的我们说指南针吧。那如果你一开始对 Glassnode 的数据点并不熟悉，但是又想要使用它的数据功能的话，我们可以到接下来这个部分，就是 Dashboard 仪表板。那另外提一点，就是因为其实 Glassnode 在数据分析跟数据清理啊、收集这一块其实是投入了大量的资源，所以在付费方面，在收费版本它其实是蛮贵的，那也可以理解，因为这边需要的资源真的是很大，所以如果你是分析师的话，你可以先从 Advanced 版本。好，就像我说的，如果你现在对 Glassnode 数据还不是特别理解，但是你想要使用它的功能，就是看市场状况的话，你可以到仪表板这部分。那仪表板这个是什么？它是一个图表收藏夹。Glassnode 为你精心打造了非常多预设的仪表板，比如说我们在比特币仪表板这边，你只要看到 T1 呢，就是目前是免费的，你看它公开给你看。但是如果是 T2 或 T3 的话，就是需要进行付费版本。那在仪表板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你 Price OHLC 这其实就是一个高价、低价、开盘价、收盘价，这个 Trading View 也有。这个是美国的现货比特币 ETF 的净流入、净流出的统计，这个是每1分钟会更新的。然后还有 MVRV Z-Score， 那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谓的逃顶指标，它其实有非常多的仪表板是针对特定主题的，所以如果你需要的话呢，你可以去考虑付费。那它这个是市场概览部分，那它也有市场指标部分。那在市场指标这部分的话，我们就可以找到更多的常用指标，比如说是像是成本基础、比特币的供应地图。很可惜这部分就没有办法给大家展示，因为我现在是使用的免费版本。我希望大家开始的时候都是从免费这边进去。这边有一个 T1 是免费的，就是我们的比特币Pi Cycle Top Indicator， 它的价格预测指标。那它这个指标呢，就是告诉你什么时候该卖或什么时候可以入场。那大家如果有兴趣仪表板的话，也可以深入去了解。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它也允许你可以自己去创建你自己的仪表板。比如说在 My Dashboard 这边呢，我们拿这个做例子 Pi Cycle Top。比如说我想要做一点调整，我可以点击编辑图表，然后我这边可以我再加一个 Matrix。加个什么呢？加一个 T1 的 Matrix， 我们只能加 T1 的，因为现在是免费版本。我们可以加一个活跃地址好了，我们加上活跃地址之后，这就成了一个新的图表，对不对？除了 Pi Cycle Top 之外，还有活跃地址。那我现在只是举例啊，其实没有太大的意义。储存，那储存过后的新图表呢，就会到自己的 My Charts。我的图表这边，所以对于数据分析师，如果你经常使用某个图表，或者是需要对现有的仪表板去做一些调整的话，你就可以这么去做，然后到你的图表，你这样子每次登录，你就可以立刻看到你自己为你自己量身打造的市场快照，这也提高了你的分析效率。那接下来我们来使用 Glassnode 的一个指标 SOPR 来理解怎么用 Glassnode 这个工具，然后也顺便解释一下 SOPR 这个指标。那我们去 Glassnode 找到这个指标 PR 呢，它是一个盈利，就是它是一个 Profit Loss 指标。如果你知道的话，你可以直接到它的 Profit Loss 这边找，如果不知道也没关系，我不晓得它在哪一个分类，我就可以直接打 SOPR， 然后它给你好多，对不对？因为它有很多数据点。我们先看一个，哪个是免费的，这个吧 OK， 这个是免费的 SOPR， 可以看到它是在仪表板这一部分是属于链上的市场数据，然后是以实现盈利跟亏损的这个分类下面，把这个图放大。好，那我们简单来说一下什么是 SOPR。SOPR 的全名就是 Spend Output Profit Ratio， 它叫做花费输出利润比率。
简单来说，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就是卖价除以买价了，我们就不要讲这么复杂了。但从这个指标我们可以看出什么？我们可以看出目前链上正在发生的利润亏损或者是净支出情况。那这个指标可以让我们知道现在市场结构中的整体情绪，包括牛市啊、熊市啊，以及我们是不是在过渡阶段。那么通过这个指标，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是不是有更多的比特币被花费掉了，而且币前已经实现利润了呢？或者是市场是不是已经转向更熊市的领域，然后比特币以亏损的方式被卖出或是被移动？那么整体供应变化是不是有变？比如说我们处于盈利状态的非流动性比特币是否在市场强势的时候重新返回流通，然后以及整体市场有没有出现恐慌性抛售呢？人们是亏损卖出比特币呢？因为这个在熊市中也经常看到。Glassnode 上面我们除了有标准的 SOPR 之外，还有调整过后的 SR 跟长期持有者、短期持有者等等。那这些变异的 SOPR 呢，它其实是给你更微观、更具有细腻度的分析，让你可以更好、更全面的掌握这整个市场根据不同的优者族群它的行为模式，以及这些行为模式会怎么去驱动比特币的价格。那如果要知道这些变异的指标的话，那就是属于付费的范围了。那我们现在在看到 SOPR 在实际分析中的应用。好，我们到 SOPR 这个指标图表，我们先把 A 调到14日，这样减少一些杂讯，可以看得比较清楚。那我们在这边看到什么呢？我们可以先根据牛市跟熊市来分析这个图表。我们在2017年到2018年这段时间，我们把这个时间轴放在这个部分，这个周期，这个牛市周期 OK。那在这个周期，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我们的 SOPR 呢是不断的在升高，随着币价不断的在升高。那这代表什么呢？这代表说，大家跟着比特币的价格增加之后，不断的在卖出获利了结，所以它的已实现价格它大于它的买价。可是当你的 SOPR 达到一定的高度之后呢，市场上由于有太多卖出的比特币，如果吸收的不够，也就是说买入比特币的人不够的话呢，就会造成市场上供过于求，也会导致价格的下跌。这也是一个周期的完成。那我们这个牛市看完，我们再来看熊市。好，在这个熊市这部分呢，我们就可以很明显看出，大部分的时间 SOPR 都是低于1的，也就是说投资人他亏损出场，由于他认为比特币价格仍然会下跌，所以他亏损出场。然后直到2022年的11月有一个大卖压。当 SOPR 达到这么低的一个阶段的时候呢，也代表这可能是一个底部信号。那这个底部信号也可以给聪明钱一个参考，也许是一个进场的好时机。那果不其然，随着 SOPR 达到最低点之后呢，比特币的价格也缓慢的增长。好，我们再回到所有的图。还有一点值得注意的就是在牛市的期间，比如说我们从2020年开始一直到2021年的这段时间，我们可以发现，即使 SOPR 它下跌，它也不会跌过于低，它在1这边它会反弹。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大家期待它的价格会继续增长，所以不愿意卖。那相反的，在熊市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相反的状况，由于大家都预期价格会继续下跌，所以基本上到盈亏打平的时候呢，大家都会出场，所以也很难突破 SOPR 的这个比例，也很难突破1。那我们目前处于什么阶段呢？我们可以把目前的周期选取起来。记得我刚刚说的吗？在牛市的时候 SOPR 基本上都会高于1，所以也就是说大家期待价格会不断的上涨。即使我们已经在去年的年底年初都有很大量的获利出场，但由于有大量的机构入场承接了这些卖压，所以比特币价格仍然在上升。另外一波就发生在前几天，也是有一波的获利出场，但是并没有造成价格下跌，因为有更多的机构入场，所以我们市场上仍然有新买家在承接这些老 OG 的卖压，所以我们目前看来仍然在牛市哦，价格仍然持续的上涨。那 SOPR 呢还没有跌破1。今天我们介绍的 Glassnode 是什么？它的基本使用方法，并且透过比特币的 SOPR 指标帮你看懂市场情绪的变化。那么 Glassnode 这些指标不只是让你能够做出更精准的趋势判断，也能够帮助你避免 FOMO 或者在恐慌中做出错误的决策。
那么通过今天的介绍，我鼓励大家继续探索免费的指标。如果呢你想要继续理解链上数据，再根据各自的需求来付费订阅指标就可以了。那如果你喜欢 Glassnode 的指标教学，或者有特定想要理解的指标，你欢迎留言。那下次我会再找时间分享更多实用的 Glassnode 工具跟指标，帮助你建立更全面的投资视野。我们下次见咯，拜拜。